下面我们学习 g、k、h 3个声母的发音。发 g 音时，舌根顶住软腭，然后突然放开，透出的气流很微弱。g。发 k 音时，和发 g 音的方法基本相同，只是透出的气流比 g 强。发 h 音时，舌头后缩，舌根接近软腭，让气流从舌根和软腭间摩擦出来。呵。下面我们练习学习书写。g 写在中格和下格， k 和 h 写在上格和中格。k 是两笔写成。下面我们学习 j、q、x 3个声母的发音。发 j 音时，舌尖抵住下门齿背，舌面贴住前硬腭，然后把舌面放松，出现一道窄缝，让气流透出。j。发 q 音时，与发 j 音方法相同，只是呼出的气流比 j 强。七。发 x 音时，舌尖抵住下门齿背根部，舌面前部接近上颚，舌面和上颚之间留一道窄缝，让气流从缝中摩擦而出。吸。注意，不要把 j、q、x 读成尖音，这是常犯的毛病。尖音就是把 j、q、x 念成舌尖发音。例如，把 j、q、x 念成 z、q、c， 把加、掐、虾念成 家、掐、虾，这样发音就不合标准了。